歌手同唱一首歌，谁才是 K 歌之王？第35组，张国荣 VS 谭咏麟。当年谭张争霸，横扫一切奖项。1984年十大劲歌金曲金奖的得主是《爱在深秋》。1985年度十大劲歌金曲是《爱情陷阱》。1986年度十大劲歌得奖歌曲是《当年情》。1987年度劲歌金曲《无心睡眠》。两人获奖无数，直到双双退出评奖，四大天王才能上位。所以谭张同唱这首歌，谁是 K 歌之王？谭咏麟。来日纵使千千阙歌，飘于远方我路上。来日纵使千千万星亮过今晚月亮，都比不起这宵美丽，亦绝不可使我更欣赏。张国荣。来日纵使千千阙歌，飘于远方我路上。来日纵使千千万星亮过今晚月亮，都比不起这宵美丽，亦绝不可使我更欣赏。